首先，这个介绍我还是我自己啊，你先介绍直接来了。好，谢谢方老师。因为你穿的。好，各位大家好，各位前辈、各位老师，还有各位业界的先进哈。我本身，我先把我自己本身介绍一下。今天刚好我们那个董事长又来哈，所以我是在加码环人股份有限公司，就是 GAMA 加码，你们可以上网搜寻，网络上都有写很明白。我们在做什么？我们在做，刚才大家都有提到，农业是一个非常就是很基础的这样的一个对我们民生需求，但是农业之后呢，它所产生的这些农业废弃物该怎么样去处理？像刚刚那个李总这边的，譬如说猪粪尿或者是牛粪，要怎么样把它转换成为循环经济的一环？那本身我们公司呢，就是在把这些所谓的农业废弃物跟现在所谓的一般事业废弃物转变成为可用的电跟热。因为在过2025年之后呢，我们就会有一些面临到这个，譬如说我们要净零家园啊，或者是我们要产生 ESG 等等这些，所以这样的一个循环我们把它稍微用一个示意图来给它呈现，就是说从农地的耕作产生的这些所谓的这些我们所弃置的这些不需要的这些废弃物，那它要怎么样变成在我们循环经济之中，然后转变成为一些我们可以用的。现在大家台湾最欠缺的可能都谈到譬如说电能这个部分，那怎么样把这些所谓的废弃物，我们讲的废弃物是指生质废弃物哦，所谓的生质废弃物就是含碳的这个部分，除了所谓的金属跟石头这些把它去化之后，剩下的生物质如何把这些生物质转换成为能源，就是现在我们公司现在目前在研发跟所谓的开创的部分。当然等一下会提到小型大型化或者是大型小型化这个部分，等一下我们会跟大家再稍微再解释一下。那我先介绍一下我自己本人，我这边有很多我的老师跟前辈。我本身是屏东农专植物保护科，就是三专那个时候三专科三年，后来因为觉得在植物农业这方面还要再精进，所以我又念了中心植物。我想这边很多可能有一些学长，或者是后来我觉得自己所学不，也当然没有遇到冯老师啊，可能年代也不同，可能错过了。我是台大植物研究所毕业的，所以哎，谢谢你，这应该是学长都在这边哈，这些算是我的前辈。那我本身是念生态的，所以一开始我的老师是郭成孟郭老师，对，我是他的研究生，然后我是专门研究就是台湾的蕨类，因为蕨类在我们台湾里面事实上其实根据我们今天的主题不是这个，但以后可以跟大家讲。我现在目前还在社区大学服务，我白天在上班，然后这个很多人都说这叫斜杠人生，晚上一转就变社大老师，所以我在社大教了大概也是20多年，从我毕业以后一直在社大服务，所以我有很多超龄的就是忘年的这些学员。在很多社大，在永和社大是现在比较常在做，所以我教生态，所有的这些植物知道的不知道的应该都可以问我，就是因为我在教台湾的原生植物啊，我推广的是台湾的原生植物。那刚刚提到的乡村啊，或者提到油柑啊，或者提到这些丹参啊等等这些，其实在整个生态的在领域过程之中，我们会跟学生讲，我们去带他去看。像最近那个前几个月11月的时候，我们带学生去东眼山找这个叫新店当药。当药在台湾有4-5种，那我们会把台湾所有的当藤是药，那个当药实际上也是台湾原生种，我们也是在找说如何来培育这个当药。那像在阿里山那边有一些我们做山葵，以前山葵是这个台湾种很多在阿里山这边，可是后来都不见了。那有人就问我们说，是不是可以把山葵这样的一个做，因为山葵现在很贵啊，大家知道一颗小小颗可能就要1000多500多块，那是非常高经济的。那现在的山葵都是用化学合成的嘛，那现在很多日本人他们本身吃瓦萨比啊，吃些都要用那个山葵去抹。那山葵怎么种呢？如果能够把这个中高海拔的这个部分呢把它降到低海拔，或者是用温室培养，刚才邱先生那边或者是结合汪大哥这边的一个培养技术，我想以后未来这时候是一个农业的商机啦。那我们因为跳脱这个部分的话，我是做能源的部分，所以我今天就做所谓的农业废弃物跟所谓的农业废弃物跟那个所谓的一般事业废弃物，它怎么样经过所谓的处理后变成能源，这边我大概就跟大家探讨一下，也许大家会有兴趣。因为
这个未来的这个台湾呢，其实我们台湾一直不断在推出再生能源，再生能源。大家对于再生能源的定义，我想就所周知的就是太阳能第一个，对不对？再生能源第二个就是我们现在一直吵老半天，现在终于尘埃落定了，就是离岸风机跟所谓的这个，在这个离岸就是在海边的，然后陆域的风机。那这个我想我们大型企业在做，小型企业没有办法去，involve 这个所谓的风机这一块的生意。那太阳能呢？刚刚前面的一位讲者讲得非常的好哦，那个等售电价就是我们把电卖给台电这样的一个机制，从最早的11块、12块，一直降到现在4块多，所以是割喉战的。除了几家大型的这个光电厂自己本身制造太阳能板的这个，还有利基，其他的所谓的电业商，为什么刚刚说电业商其实他们为什么投资这个部分，他们不喜欢去拥有这个所谓的土地的投资。一般都是有三个部分，刚其实前面讲很棒，就是说整合商，系统整合商是一个，第二个是经，第三个是土地拥有者。这方面这三家大部分一开始的时候都会有共同的利益，共同想要去创造这个台湾的这个商机。当然都讲得很好，都是为了台湾的电，实际上呢其实都是为了利益。那可是呢等到真正的开始并网售电的时候，一度电开始卖了譬如说4块5块开始在赚钱的时候，这三家就会分不清楚。地主想要拿更多，那个所谓的这个系统商想要把自己的成本再赚回来，资金投资商就是说为什么我每次只能分到一个月只能分那么多，所以到后面这三家都会拆开来。现在的模式是怎么样？把这些就是像刚刚老师讲，有没有这种把三家合在一起的？有，但是非常非常的少。这三家合在一起的都不会吵架。什么叫不会吵架？大家不要吵，不要分什么利润，我们就三个人组织一家叫做什么什么什么能源什么什么的公司，然后由这家公司去跟台电谈，谈完之后呢，由这家公司来分配盈利，这样的话就不会有问题。可是呢，太阳能毕竟有限，因为刚刚提到的除了余电共生以外，现在闲置的土地要建太阳能板真的是不可能。我是说不可能，是说你在你家公园本来是一片漂亮的绿草地，结果现在说有要建太阳能板，一定群起抗议，怎么可能？一片绿草地让你盖一个太阳能板盖在那里，那越来越少，越来越少。所以现在太阳能厂商已经往这个所谓的湖泊，往这个水库去动脑筋。这是未来可能会是一个未来的生态的浩劫，因为大家都晓得，生态循环里面绝对不可能去处逆这个大地的这样的一个循环。那冯老师教我们的部分很多都是循序于这个自然，在地化、小农化，或者是让它变成那个我们都可以做的部分。那我现在就。下一张可以吗？下一张。那我们加码环能呢，其实是在这个这边加码环，我们是致力于这个大家一直在讲到说 ESG， 那 ESG 到底是什么？真的要真的走到一个企业走到 ESG 的管理，其实它要有一定的程度，它必须先建立它自己所谓的内部公司的管理制度，然后要你那个所有的像你譬如说用电啊，你的这些环保回收啦，是不是有在这里面？我们那时候再来谈 ESG 或许还有办法。对我来讲 ，ESG 好像是这个年代创造的一个新的名词，每个抬头都在讲 ESG， 所以到底要怎么样做到真正的 ESG， 我们真的还在搜寻。但是我们先把大家所 care 的问题，就是把能源短缺这个问题、废弃物要怎么处理这个问题，我们先找到一个真正能够去解决的 solution。各位千万不要觉得说这是我们的责任，因为这本来就是政府的责任。那为什么政府没有办法去做到这些呢？因为以前早期设计的台湾的做法就是做焚化炉来烧，来让这些热色让它变不见。焚化炉现在，以前你盖焚化炉的时候没有什么县市，没有什么地方可以跟你抗议，现在你去看能不能盖焚化炉，绝对没办法盖焚化炉。台湾这么小的地方，你在哪里工作，在哪里施工，一施工马上地方的乡民马上就跟你讲啊，要盖焚化炉，全部都集体抗议，让你盖到不行，全部都收起来。所以不管你说我的地那么大，这个地也是国家的，那为什么不能盖台长的啊？我可以释出土地 ？No， 现在这种设备是没办法。那你现在想哦，我们的这个焚化炉已经都二三十年，而且都老旧了，它的处理速度越来越慢。那这些废弃物怎么办？难道要往国外送吗？那所以这个为了要减轻这些焚化炉的这些所谓的这个损耗跟减轻它的部分，在国外的做法是这样子，就是把一些有用的一些生物质挑出来，我们下一张，把这个有用的物质挑出来，把这些有用的物质挑出来之后呢，然后加以合成。所谓的合成，不是在重组，是把原来生物链里面之中的碳跟水里面都有含氢，对不对？
所以把碳跟氢把它结合起来，结合起来就会产生一种气体，这种气体呢我们称它叫合成气，就是所谓的新 gas。 在整个气体的这样的一个整个气体的这样的一个成分里面，我们最熟悉的就是我们的瓦斯，就是所谓的新就是 natural gas， 就是 CH4 就是我们的瓦斯。你天天在用，你不晓得它是甲烷吗？是，它是非常非常纯的甲烷。再来呢，就是我们刚刚说的猪粪尿或者是牛粪，它经过我们的这个厌氧发酵菌去发酵之后，它会产生一个这个甲烷气，大概 60% 的甲烷气， 60% 的甲烷气或 50%。 永丰能源号称他们可以产生永丰鱼啊，就是那个做纸那个，它纸浆它里面一些菌种培养，它可以号称产生 80% 的这个沼气哦，这个沼气的纯度，所以呢它可以用来燃烧点火或发电。第三个呢，就是我们现在所做的，就是所谓的合成器。它的合成器的成分呢，它所产生的甲烷数非常的低，但是呢它可以产生，因为它里面有带氢 H2， 所以 H2 跟 CH4 还有加上一个我们说最重要的，它会冬天到了啊，那个没有办法在开矿的空间里面，会造成一氧化碳中毒那个 CO， 所以这三种气体加起来 CH4 加这个 H2 加上 CO， 这就是我们这个在化学里面叫合成器。好了，那大家自然知道这个合成器甲烷都是可以可燃的气体，知道燃气没有用啊。早期我们在非常农业的时代，养猪户为了要让自己的那个火可以点，然后都会用，对，这个就是我们目前加码环能的一个场域的地址，它坐落的位置是在乙种工业区里面。乙种工业区，那你跟我讲你要处理废弃物，那怎么运送到乙种工业区呢？这时候必须要提到一个所谓的废弃物管理法。所以刚刚前面的讲者有提到，这个废弃物管理事实上有很多的士绅，在这一块盘踞的这一块，但是我们不要去 touch 到这一块，因为你去收废弃物，这个是一个非常大的一个算是事业吧，都是在座各位我们接触不到的，也是要被人家赚这个钱。收回来之后呢，这个叫做废弃物处理厂，收回来之后呢会加工，所谓的加工就是经过破碎，经过整合，经过筛选，会变成所谓的这个叫燃料，或者是说可用的这些所谓可视的废弃物。那这些废弃物去哪里了呢？第一个就是往所谓的锅炉厂送，就是现在有很多燃人厂啊、纺织厂啊或是怎么厂，他们需要燃料，他们需要用锅炉，所以第一个破碎之后他们会往那边送。那其他这些好的材料，筛选出来好的材料往锅炉厂送，那其他不好的材料怎么办？又想到了，又是我们国家的，就往焚化炉送。焚化炉说啊，一送一开始，现在如果大家啦，如果有机会过年前要装潢自己的家里面，把这个地方所有的东西该拆的该弄，里面就会有很多的木材。以前一车啊，请人家车走是3500块，现在一车啊，看看有没有10000块、20000块，人家看要不要帮你车啊。所以这个越来越贵，那这些废弃物怎么办？没有无东去处，所以就是因为基于这个原因，不管是农业废弃物也好，一般事业废弃物也好，因为在我们的再生能源准售条例里面有一项，刚才我们不知道邱先生有没有知道，就是说再生能源准售条例里面，太阳能准售汇率现在一度电是卖给台电是4块钱，可是呢农业废弃物就是说我们现在看到大家种的这些甘草啊，或者是淘汰下来这些农业废弃物，一度电可以卖给台电是5.3块，就是比较高。那我刚刚提到说农业废弃物跟一般事业废弃物中间差哪里？差在它的稳定度跟它所管辖的单位不同。农业废弃物的管辖单位是刚刚提到农委会，那一般事业废弃物管辖单位是谁？环保局。所以这两个不一样，所以你要当你一开始如果要赚钱，要让这个公司营运，你去走农业废弃物看起来好像很高，事实上它收的这个来料跟它所谓的定位是不太合乎这个所谓的大家的期待。但是一般事业废弃物呢，哇，那个多了嘞，台湾每年产生大概有600多万吨的这样的一个事业废弃物，所以它的来料是没有问题的，这一点我们必须要把来料给固定。后面这个就是我们现在目前我们现在厂里面在做的这个气化的设备。我刚刚讲到气化的英文叫 gasification， 就是把这些生物质把它气化，然后下一张可以吗？把它生物质把它气化，来下一张，往下一张，对，来下一张，再下一张，再下一张。这个气化这边放大一下，这个气化其实它的原理很简单，刚刚看到一个像那个炉子这么高的那个炉子，事实上就像我们的人这样，它大概稍微高一点，大概有10米左右。
然后它是一连贯下来，从这边从你的物料从这里破碎之后五到八公分，就是我们经过前处理厂破碎之后五到八公分的细屑丢到这个炉子之后，它会经过四个反应，四个反应，从干燥、裂解、氧化、还原。你看从这边，这时候要水，要水。你说啊，那个你的材料有没有限制？有。你说全部都干燥不行，那你一定要有一些水带进去，所以水要进来。在这个1200°C 的时候呢，这边在这边裂解成这里裂解，然后到这里氧化成，到这里氧化成的时候呢，你看这边就有温度。到氧化成的时候，它已经高达了1200°C。各位知道吗？焚化炉的温度是几度？大家知道吗？700-800°。那时候会产生大量的带凹氢，所以很多焚化炉说啊，你这个都有污染，你这些都是污染。所以呢，焚化跟气化其实是不同的，这个必须要跟大家，我们还得再做这些推广。因为焚化跟气化在我国外，因为我刚好说念完台大之后，我就去外商工作，那很有机会到国外去，就是这个也要有一点对不起老师，因为刚好外商的条件比较好，所以就去国外工作。一工作之后才接触能源，一接触能源才发现这个能源的市场其实还蛮大，尤其在台湾又推2025年，其实在欧洲早就已经有这种气化的技术，只是台湾一直依赖着这个所谓的核能，一直依赖着所谓的烧煤，因为我们的煤用的量是最大的，核能其实还占的比较小，核能真的还占的比较小，事实上用最大的量就是煤。那那个煤呢，现在都是台中人在帮我们吸收嘛，对吧？对，台中人在帮我们吸收嘛，所以那个是最大火力发电厂，那个是最严重的，所以核能其实上还没有那么多。那再生能源今年呢，我们的白皮书上面是有强调，我们要提高到20%的电力。各位知道现在我们到多少吗？我想温总应该知道，现在我们才不到6%，所以还有再生能源还有好大一段。那你说太阳能板继续盖吗？不好意思哦，太阳能板越来越少地方让你盖。风能继续盖吗？很抱歉哦，该画出来的区域都画了。西边的靠近台湾海峡靠近大陆这一块的能画的都画了，东边的没有一个厂商敢去，大家知道为什么吗？不是地震，那个台风都是从那里吹的，那个一吹，那个一只海域的我们不讲了，陆域的刚刚才中午才在跟关总在谈，那个陆域的一只以前他们报是1亿，现在是造价是2亿了啦，这样一吹不会动的，你看那个开车每次都开，你都会稍微望一下，啊，那机哪有在叮当，那机哪有在叮当。那一去上去，早期我在西班牙公司上班的时候，不好意思哦，什么都不用说，不会动，对不对？打电话来，先报价，先收100万，都还没看到哦，就100万。所以台电这个要收这个，要跟我们谈很久，要跟电业商谈太久了。所以这个不是说他们不修，啊，反正那只没差了，还有另外几只在转。对，所以风机是看得到的，太阳能是完全看不到。未来我可以预测。我们这个年代，还会遇到一个很大的困难，就是我们上面的太阳能板，这些板子板材以后怎么办？怎么办？现在你们可能只是想哦，一直装，拼命装，拼命装，好，拼命装，好好好，大家全部都退了。20年后，这些退役以后，这些太阳能板到底怎么去？所以太阳能板并不是一个真正的能够解决当前的问题。但我们期待氢能。我们期待合成器的这个发生，所以现在就我们现在初期的目标就要建立一个小型分散式的气化发电厂，哦，这是我们的目标。所以从这四个步骤，大家如果不是学这个没有关系，但是我们把东西丢进去，把这个生物质的东西丢进去。好，等一下你再问我问题，我知道你会问很多什么，哎，这个牛粪可不可以丢进去，哦，什么，哦，我知道，它的大不大，范围要怎么建，哦，一个整场要大概多少钱，我知道你会问我。先把这个原理这样丢进去之后啪就出来。快一点哦。好，马上结束了。好，这个下一张。我最后其实这是一个原理，因为前面我就不再说了。最后呢，大家我先探讨一下国内失败的原因，我先跟大家报告。所有的这些所谓做合成器沼气跟所谓的这个发电，就是天然气我不讲，因为天然气发电是比较成熟的技术。做沼气就是把它闷在里面啊，牛粪闷进去啊，然后猪粪尿闷进去，然后产生气体，所有的气体出来都会有通过一个叫做硫化氢的这个部分，硫化氢呢或者是氢气这个部分，对于发电机来讲是最伤的，所以你要做到这个能够让它吃到这个吃到发电机里面，然后发电机可以上去送到电网去，不好意思，你要选择一台真的是优秀的发电机，加码环能现在就选择这一台欧洲的叫做微涡轮发电机，你可以去查一下网络。汉翔呢，他是跟那个 GE 签了一个涡轮发电机，总价52亿。
我们这个不是涡轮，不是大涡轮，我们这个叫小涡轮，功用是一样的。它的效率呢，可以过来一点吗？过来一点。对，它的效能呢，虽然说它从这个零这边，我们的效能，它可以这样子一直一路上去，所以它到了这个200发200度电的时候，它已经有 40% 的效率，它是陡升，它不是一下子就上来了，所以它一个小时可以发400度电，什么概念？一个小时400度电就代表说我可以提供这个区域里面300多户的家庭来使用。300这个最小型的，这是最小型的，因为再小型的话就是所谓研究用的、学术用的，我们就不再用。我们现在加码走的是商转商用型的，就最小型的100的啦，100 kW 的、200 kW 的啦，那对我们来讲都是属于的研究用的，对对对，是验证机。但是你400一定要提供这样的一个能量，甚至等一下还会有老师问我，哎，你的 ROI 怎么算？你几年回收？等一下我们留一点时间给大家提问。好，最后一张，这个就是这边一块一点，一块一点，一块一点，对对对对。我们呢，我们现在因为资金上的问题，资金上真的要新创一家公司，各位在座的很多都是企业界的老板，或未来也有可能会新创。我们最困难的当然就是资金。技术上如果没有问题的话，那什么是问题？资金就是问题。所以我们一开始我就说，哎，不会，你不是说可以建那个，这个往下一点，你不是说可以建到一个小时 1.2 mega 吗？这就是你的，这就是我们要做的啊。我们为什么要建到 1.2 mega？ 是因为场域的问题。其实上最理想的部分是2 mega 以下的电厂。什么叫2 mega 以下的电厂？在我们台湾里面有一个非常，好的一个规定，就是说2 mega 以下的电厂免环评。2 mega 2000 kW 以下的电厂免环评，所以呢，这就是鼓励你说，哎，我现在就缺电了嘛，快点快点快点，要盖的人快点去盖，2 mega 以下不用环评哦。那可是你要透过地方自治一些条例，该走的程序还是要走。一支风电是多少？一支风电 giga 3点多 giga， 它是 1.2 mega， 1000 mega 等于 giga。一支风电要3点多？大的，最大的，在国外。现在台湾的是比较小，台湾对这个邱大哥讲，对，这是最外面那个是超过二哈，不是不是，我们比较小，我们 1.2， 它是大概8。风机现在最大大概台湾只有8。台湾最大的，对对对，在国外，在新疆或是其他还有更大的，那我们看起来已经很大了。好，就是说我们现在第一期建的是这个，所以400 kW 是这一条线。欢迎大家，我这边要结尾了。我们现在都在建这些这个场域，那我们在明年的四月预计四月会把这个厂的整个规模让大家看，里面有包含所有的我们的电控跟所有的 IoT 的控制，都会集中这些数据回来。所以呢，在这边跟大家先预告一下，我们四月的时候也欢迎大家到加码厂来给我们做更多的400 kW 的一条线。对，未来第二期我们会推到，如果再多一点点投资者了。会往前推进，这样子。好，我们以上就跟大家先报告到这边，谢谢大家，谢谢。对，差一点难产，之前有一些小困难，但是我们都克服了。所有可以丢进去做启动，叫发展台湾的农业叫做智慧农业，所以取名叫 Met Eco Service Company， 马生，就是马生智农，中文翻智农，其实英文是 Eco Tech。生态科技来向台湾环境好。那在这个大平台下面，就想要一步一步做，这个是最落实这一步，分两阶段落实。啊，这个落实阶段已经差一点关掉了，差一点了。对，你关掉。对，好，那没有关掉就现在就听起来是 feasibility 从20% 增加到 80%。谢谢谢谢。现在就等那刚才说的芬兰的发电机，这个400 kW 可以运转的这个涡轮发电机，小型的。对，小型的。那本来差一点跟中国大陆订，中国大陆的中科院系统下面有一个研发的哈，各种中小型，那就在节骨眼的时候，上帝把我们切掉，那把周先生拉进来以后，对，刚好从他过去的经验哈，跟欧洲连线，啊，这是台湾，我个人认为是台湾给上帝的赐福。很重要的问题，那因为有这个哈，他每年要处理多少个？这边有写啊，这边一点，这边是6000吨，
1600吨，要多大的面积啊？1000坪就好了。1000坪，相对于刚才那个帅哥，我们这个400kW 事实上是等于5倍的太阳能，等于10MW 的。那什么地目上面来做这个？目前是甲乙种工业区，但是因为农林地现在有放宽那个条款，农民地也有，对，有了有了，现在已经你现在在处理农业废弃物就可以了。对，对，我的农民身份来申，是农民身份，不用农民身份，不用农民身份，有钱就可以来申请农费，对对，现在已经在修正，已经送到今年刚好送去那个法条案去修正，对。对，你看问了哈，就要问了哈。这个我知道，那个因为这个比较关心了，我们整个条线400kW 哈，我先跟你讲，如果说我先讲我们的对手啦，他报价你可以去问，在屏东也在屏东，大概是4500万400kW， 但我们会多一倍，我们会多一倍，因为我们是欧洲系统的，我不是全部大对手，我会多一倍。我现在这样讲，我不知道你听不懂，我会多一倍。我们他直接报价是4500万，你可以去问，如果这是整个气化系统300kW 400kW 一套4500万。那我们会多一倍，来，焦大哥，你说。哎呀，我们是4.5年到5年，但是不好意思，我们至少800kW 以上才有办法做到这样子，400kW 是没办法的。也就是说，我们的气化设备的现在目前400kW 的这个部分呢，如果再加上多一点的这个气化的体积或气化能量，多一台发电机，事实上不会多很多钱，但是它的效益会增加。所以400kW 事实上只是验证。但是呢，超过400kW 800kW 我们算过大概4.5年到5年，这是一个可值得投资的部分。黄老师刚开始出来的时候也是希望期待我们前团队是这样做，但是前团队的能量跟所谓他们的知识成分可能还没有到达那个时候的水准。那刚好那个时候我来的时候，我是他们的设备商，那我很幸运也很荣幸认识黄老师，黄老师把这个任务就直接就再交给我了，所以我今年就是全力以赴完成方老师托付的任务。等一下，你那个发电完了，要那个废弃物吗？还有一些剩下。讲得好，这个问题，我再跟大家报告一下。我们一般是烧废弃物，对不对？烧完之后会产生两个副产品，因为你要经气体要经过水洗净化，所以当你这个水净化跟那个做竹炭是一样的，会产生第一个是碳黑。第二个是所谓的木醋液，或者是竹醋液，或者是工业醋酸。那我们因为我们不是要取那个碳，我们不要做那个碳，所以我们会再把它丢回去再烧，再烧一次，烧到最后液解，再烧到最后没有办法，那个叫灰分，叫 ash。那 ash 是占我们所有的这个0.5到5%，零点五最少0.5%，最多5%。就是变硬硬的，处理不了了。这是最硬的钻石。就是1600在里面铺地就好了。对，有对都最多最少就0.5，所以第二个醋液可以用来做，就是蒸发之后变成消毒，变成什么？那些碳黑，我们如果真的要用，当然这可以作为将来未来农地的一个土壤改良。对，还可以这样。但我们现在我们只想求发电，我们没有那么多啰嗦，什么我们就直接就拿来就丢回去再烧。烧到它最后剩下，对，跟它像钻石这样烧不掉了，就直接委外处理，或做成砖头，或做成什么，非常料非常少。今天周总来这边报告，其实对我来讲最大意义在哪？因为当初的构想是这样，我们面对台湾农业越发达的时候，跟这么好的天候地理条件，台湾农业资材或者植物资材绝对是最多的。对，这样的情况下呢，这个只是一个先期试验一样。就是我们用生活废弃物都是属于生物质的东西，经过这一套处理变成有效率，变成能源。那这个一旦成熟之后，我们其他天然的那些的天然在长的植物对，那些野林野草就可以如火炮制。对，这个就是一个 continue， 就连续性的永续性的有稳定的能源。对，那台湾有几个植物非常非常的快的，一个叫银合欢，一个叫台湾的构树，这两个加起来你就不得了。现在环保的单位或者是国家的环境单位花非常多的钱请环境公司去处理掉这些东西，但是最后都是废气掩埋让它腐烂。对，所以这是第一点。对，那第二点呢，各位可以听起来，就这个科技里头如果要完整让它真正变成循环经济的一环，那我们就需要科技整合，跨领域整合。那我们在做这个小小的关注会，确实刚好具备这个条件，具备这个条件。像刚才邱总
他所谈的那一大块，还有早上的汪老师那个谈的那一大块，整个整合之后，台湾农业就变成真正可以进入到循环经济产业，包括能源，对，而且是稳定能源。因为今天早上有一个能源根本就不需要原料的嘛。对的，那个是另外一个的，那个现在在外面，对吧？但不会，这个不会，为什么呢？为什么我们决定要投资这一块？因为你的垃圾绝对存在，垃圾一定存在的啦。每天每人台湾哦，平均一人一公斤。对不起，一人一公斤，2300万人几公斤啊？几吨啊？所以这个量你要怎么处理？刚才有稍微提到，没有特别强调，就是我们当初发想的时候是说，台湾焚化炉每一个县市原来设计一座，那是 follow up 什么的 follow up 原来各县市自己搞掩埋场阶段一过以后，就是开始发展垃圾焚化炉。垃圾焚化炉最新的一场是在我们桃园跟台北交界新北交界这个、海边，我去看了很多次，我就摇头。那桃园的这个焚化炉更惨，所以每一个县市焚化炉都面临刚才说的有一个年资逐渐锐减，再加上完全找不到新的厂。现在的我们的国民的环境意识生活要求，没有一个地，管你是公地还是私人地，不可能再盖焚化炉，所以又没有掩埋场，又没有焚化炉怎么办？所以这个科技就势必一定要引进来，没有后退之路。历届的政治人物全部把它当作假装没看到，假装让大家不知道。因为我桃园地区，我为什么那么切身？就我桃园的焚化炉是1000多吨一天，现在就不到600吨，就是几乎只有剩一半。它必须要怎么处理？结果我也是听我们市政问政的时候才知道，议员指出来，剩下每天几百吨打包放在海边，就是放在海边哪里呢？就第一个变成叫做地景。地景艺术啊，然后我想桃园，我们台湾地区哪像那么多地景，都难看死了。一去打听才知道，根本就是废弃物打包，包括刚才说的太阳能板的打包。所以这个曝光呢，是在媒体上没有出现，是我第一线跑去看。我这个人很喜欢第一线看事情，来确定资料的可靠性。所以单以桃园为例，就非常非常紧迫。为什么厂干嘛要设在桃园？就是因为离我家最近，就在我家旁边那条省道上，就近监督啊。对对。然后本来设两个厂，我现在减抽变成一个厂。对，我们现在减一个。然后本来两个办公室变一个办公室，各位欢迎。对，欢迎大家来。就在高铁旁边 ，IKEA 正对面那一栋。对对对，下次开会我可以请问四层楼开。对，如果很少数的这个核心会议或者哈专题的讨论都可以，可以到那边去，都欢迎。要么用办公室的小会议室，要么用他们一层楼都有一个大会议室。会议室，对，都欢迎大家来。所以我自己是相信说，我四月时候才会有实体，对不对？现在可以看，但是只看到气化设备，还有底下的发电机还没有，还没到。四月的时候，四月时候，对，会有。但愿一切都顺利。好，对。可以讲一下你们的沙模吗？好，可以。好，我先讲一下，张大哥，你要的这些所谓的试算、或者是这个财务报表或者什么，我们都有。那请他，请他进入团队了，反正我们。好，来来。之前在花莲试到的那一段片有没有？在网站上，其实我们的加码放出来给他们看，到那个沙模，不然他们搞不清楚。商模那个、啊、现在就长话短说了，不要。好，我那个金姐，我这样直接讲了，就是当初呢，因为为了要能够创造所谓移动式的或比较小型的，我们把所有刚刚所提到这些设备挤在一个柜子上面，就可以移动到各县市，不用说你好像固定式的，所以这可以当地就可以处理这个所谓的它的必须稻草啦、稻杆啦、小蜜蜂，走到哪里就采那个蜜，采那个飞机舞。对对对，那个是我们有做过这一套，因为那一套呢可能也要人管理，所以那一套呢我们就暂时先有这个成功的经验，就不做那种移动式的了。那未来如果有需要的话，移动式的那个整个 know how 跟制程都在我们这边。可是那个没有400，那当然没有，那只有30，而且那个不能卖台电。那个不能卖台电，自己用那个只能自己用哦。哎，我们这个是要商模，是要走售电台电，赚取台电的鼓励，哎，来营运这个公司的。对，你在讲商模讲了吗？这没有，是温大哥还没说。我上网看就好了。好，上网看这个有，对，好，明天上面就有。有，明天上面都有网络，大家可以到网站上看刚才金姐所
提出的那个我们小型在花莲做的范例，然后新闻也有报道，那个网络都还在，连结都还在。我是很赞成 啊，谢谢。而且呢，这个你如果说第二期，第二期有一点还没搞，要去募资的话，会一堆人。哎，第一期就在已经在募了，我们现在资本额是8000万，几头难的。对对对。好，谢谢。这种事情，你刚刚讲用一个狮子后背这样装的啊，对，这个有人在构想这样做，我们已经做了，对，但是还没有执行啊。这个人是在大陆，他大陆人，他就在做这种包的文化。不晓得你们这个组是自己做的呢？炉心的部分是大陆做的，大陆嘛。但是设计的部分串接是我们在弄，管线什么都只有炉心。您请问你认识那个华茂吗？我不认识，在桃园。他就在做这些经验，他大陆这一套呢有放在华茂的设备，但是还没有出去。我补充一下，大陆我们是有中科院的系统，一路下来这些高科技的东西，对，其实是我们有管线，有线路的。OK， 我们后来最后所有东西尽量不用大陆的原因，尽量啊，Stability， 永续性，最后啊，对啊，台湾的永续性一定不能给周边的那些跟我们很明显不友善。或是已经有不往上倾向的地区，或者来往，我们要自给自足。我们每年赚他1700亿，他是这样都有赚。那个冯老师是这样，这个大陆这个老先生大概跟你年纪差不多70-80岁啊，但是呢，因为他没有第二代，在大陆的做了20几年，没有陆干，不是没有台干，都是大陆人啊。那他基本上在大陆所有做花销的托设都用他那一套。所以他现在要到越南去做他们的会籍处，然后也做这个活性炭的再生，我们也有对，所以他的这一套呢，大概是国外的商用机的价。好，那这样子好了，我们再请徐老师哈，徐老师这边如果我们再联系一下，欢迎我们，欢迎你们大家啦，就是黄老师刚刚已经讲，我们的办公室虽然不是很大很漂亮，但是很适合大家都在那边开会。对，谢谢徐老师。那我们都下次的会议，我们可以在那边召开，黄老师也可以帮我们安排。对，那我们董事长就在后面。董事长在后面，如果金姐同意的话，当然我们是 OK 的。来加码。我们预计大概3月份，我们的维沃伦就会到台湾的。对。我们算是第一，就是我们芬兰进口的那一套，算是第一套的。对，芬兰进口的，对对对。大家到第一季如果到的时候，到时候可以让。对，我可以，我们那个两位工程人员11月中去，已经回来受训回来了，所以一切都目前都还顺利。对对，那谢谢大家热烈反应哈，因为时间的关系，留给我的时间不多了，那我就拜托黄老师后面的部分再有什么问题，我们这边都有我们的伽马打伽马还人都可以找得到，都可以找到我们，然后我再跟我交换名片，谢谢大家，谢谢。